收看《医师好啦》。很好笑的故事，有两位老先生没事就往医院跑，有一天忽然有一位没有来，哎，医生就说，哎，你的另一位朋友今天怎么没有来呢？他说，哦，他生病在家没有来。哪个是不是疑惑？你跟你说以前的那个老伯伯就是休闲娱乐，就是去医院。我讲我爸爸那时候啊，对呀，他们都因为他们都是军人退伍，对呀，所以每一天基本上。都往荣总跑，对，就像没有病也往那边跑，就像我们现在去百货公司一样，没事就去，大概对对对，他到那边碰到很多同年纪的，那同学会知道吗？然后呢，有时候常常去会认识一些新朋友，所以他们觉得到那边可以找到一些慰藉。所以啊，那个老伯伯没来，居然是他生病在家休息，真是他们去医院去医院是没病的，对，是这个意思啊。现在原来动不动就真的呢，身体就出状况了。好，所以呢，我们今天来一个文明病的问答，好，就是那就你下去了。今天我跟以爱好了，好吧，好，羽毛你跟张琳。好，没问题。好，你们到那么厉害队，对，好嘞，好不好？要抢旗啊，知道啊？知道。就是我抢完，我说请抢答才能答哦。好，好不好？好，来，马上我们进行我们第一题，好，一起来选吧。来，现代人因作息、饮食混乱，常有水肿困扰。请问下列哪种水肿情况是疾病问题，不是生活习惯造成的？一、双脚对称水肿。二、一天内恢复。三、扁跟脚合并水肿，不是生活习惯造成的，好不好？不是，来，生活习惯。清扬的，我来，我羽毛，你有什么案例？我自己其实，在疫情的那个最严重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大家都失业，没办法工作嘛。然后那时候我就是整个生活习惯很乱，就是想说熬夜追剧来抚平心里的那个焦虑，因为没办法工作嘛。然后吃东西，也就是我觉得一定要有点暴饮暴食才健康吧。但直到我发现事情不对劲，是有一天我照镜子的时候，哇塞，见鬼了！我的脸是属于长形的脸嘛，但我那时候水肿是肿到。旁边的这些本来瘦的面积是整个这样宽起来的，因为我的那个整个面积是变成一个大饼脸，大家可以看一下照片。面包超人还蛮，哎，这其实这样不难看哎。会不会其实你那样就红了？我怎么？我那时候真的极度自卑哦，然后就觉得天啊，怎么会这么难过？然后怎么自己可以这么变那么胖？然后结果疫情缓解之后，可以开始工作了嘛。哇，消不下来，然后他说就觉得完蛋了，我毁了，我的人生毁了，我长帅帅，然后居然长得跟就猪头一样，我就开始想办法消水肿，我就花了一个月的时间，每天运动啊，然后规律的就是作息啊，然后喝很多的水之外呢，我还就是用保养的方式，比如说拿那个按摩棒去刮我的那个脸，按摩棒就是每天睡前啊，或者早上起来工作前疯狂的刮我脖子淋巴啊，因为我那时候花了一个月，好辛苦哦，终于把它这样消掉了。不过你那是胖又不是水肿。那是水肿，是水肿，对，那是水肿，是吗？哦，所以你消水肿就像现在这样，对我消完就像这样，哦，那一个月就像气球这样，就呼，哦，是哦，对，哦，那请问答案是？我的答案是三啊，三，嗯，好，来，营养师子文老师来帮我们解答，答案就是三，哦，对。那个照片啊，我觉得真的是变胖，因为他是有双下巴的。对，水肿，水肿，你不要乱讲哦。自己来，变胖就变胖，对啊，借口太多。刚发现吗？他是花了一个月时间才消水肿，所以这个其实不太对。一般来说，水肿其实消的还蛮快的，因为水肿就是那个液体在组织间隙累积嘛。如果这是我们淋巴排水的系统不是很好的时候，就会容易水肿。可是大家比较常见就是什么？长时间维持同一个姿势，站太久，坐太久，或者是可能吃太咸，甚至是有些女生是生理期或怀孕期间都会造成水肿。那这个其实比较好改善，只要常常活动啊，或者是变换姿势，不要吃太咸，水多喝。那或者是女生过完生理期就没事。但是如果像刚刚说一个月水肿都没有改善的话，其实那就是胖，对，就是吃太多，就是可能身体出现一些疾病，可能像是一些心脏啊、肾脏、肝脏或者甲状腺，甚至是可能药物影响或者是营养不良造成，就是白蛋白低下都可能造成水肿的状况。我之前有遇到一个业务大哥，他是一个药厂的业务大哥，你知道药厂其实很辛苦，会应酬喝酒吃得很咸，可他每天早上起来都会觉得脸有点泡泡的，然后
想说啊，没关系，反正每天早上都会喝咖啡，那就消水肿这样就好。可是他连续就是好久发现他的那个眼皮泡泡的很严重，医生觉得他有点浮肿的夸张，所以就是说，哎，你赶快挂个号来做抽血检查，才发现他那个时候已经慢性肾脏病第三期。那第三期的话，其实还可以去做饮食的调整去回复，可是第三期其实要注意一点是我们的饮食上面蛋白质摄取量不能太多，而且你知道水喝太少的时候，肾脏灌流量是比较少的，所以要恢复的话，其实水一定要喝得很足够。那就建议大家，如果水肿的状况，你发现说，哎，我今天水肿状况时间很长，或者是按压回弹的时间很慢的时候，其实都是比较严重的水肿，那就建议大家每一年都要做健康检查。可是健康检查，因为有时候都是两三万起跳，大家会觉得很贵。对啊，那你就做一些简单的，可能基本的血液、尿液的检查，其实这个费用比较便宜。那你有在做的话，就可以观察自己的身体状况。好，来，马上我们接着下一题。小婷长期饱受便秘困扰，请问下列哪个方法不能解决她的便秘问题呢？一、按摩丹田；二、多喝冰水；三、吃马铃薯。这题好像蛮简单的哈、哦，好，不能够解决哦，不能请抢答。哎呀，对呀、哦，你会很久，都没有想到了，而且不能哦，我觉得是。三呢，吃马铃薯，因为马铃薯比较算是淀粉类的东西，它应该是不能解决便秘，因为像不能解决便秘的，因为一二都可以，因为二拜托那个早餐店那个大冰奶，哇塞，逼下去，什么便秘都没了，是哦，因为冰的可能会就是收缩你的肠胃，它就会想要挤出你的那个便便的感觉，然后按摩丹田我试过很可以打，最好的，而且要顺时钟，对，就是这样，所以你有便秘的，我有便秘有便秘，之前就是我在那个环岛跑步的时候好可怕，我就是因为环岛跑步，可能我们住的吃的都不是很好，然后就是环境没有到就是很舒服的那种，所以我大概有四天没有办法大出来，你知道超级痛苦，对，然后就是我就是那时候就是想说要那个喝优酪乳，然后我就一天灌了大概两三瓶的优酪乳，喝完之后我的便便完全没有出来，反而是尿超多的，我就边跑，然后跑到一半就是又想上厕所，又想上厕所这样子，然后到了就是第五天的时候，我发烧了，哦，对，我就跑步跑到我觉得好不舒服哦，然后我就是摸了一下，我就确定，哎。是发烧，而且是蛮热的，然后我就跑到那种下山的时候，我直接跑到一间诊所里面去，就跑到一半的时候我就转进诊所，因为我真的太不舒服，我就跑到没有在录实境节目在搞笑的，对啊，因为就是跑到比较偏僻的地方，然后一进去的时候医生就是看了我一下，然后摸了我整个肚子，我肚子就是变超大的，好几个月了，一肚子大便，对，他说我的整个肚子全部都是大便，然后才会引起我发烧，然后那天他就是帮我打一支大概这么粗哦，这么粗，然后这么长的一支针剂，然后直接注在我的屁股上面，就是啊、对，然后软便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但是做完之后，我就是真的后面就是比较顺畅一点。不过一般女孩子便秘的这个情形比较多了，比较常见，而且你的跑步，你的水又补充的不够，对对对，就可能就是想说赶快跑，你一直在脱水，一直在脱水，你所以你的肠胃根本那水也被粪便吸收干了，对不对？对，好。那所以这一题呢，我们觉得应该是选择是马铃薯，吃马铃薯是没有用的，对不对？好，我们请我们的中医师。好，正确答案就是三。这题简单。对对对，这题简单。那我这边补充一下，我觉得大家程度都非常好，没错，马铃薯它就是淀粉类的，没错。它虽然是一个富含纤维质的淀粉，而且是原型食物，但我们还是有概念，就是这个食物到底能不能促进肠蠕动，我们是看它100克里面有多少的纤维质而定。那我们来个概念哦，就100克的马铃薯其实是1.9的纤维质。OK， 好，那花椰菜一样100克哦。是4.4的纤维质，所以这样就是差了3-4倍的量嘛。所以以这样来看，大家就知道说，如果吃马铃薯当然是不及吃蔬菜有效，那分类又是另外一回事。那另外补充一下，就是我们刚刚说多喝冰水，没有错。你如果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你人醒了，肠胃还没醒，你可以先喝没有那么刺激的常温水，因为比体温低一点，肠道就会慢慢的醒来。那真的如果赶着想催便的话，就喝冰奶或冰水，那个肠蠕动被刺激了以后，它就会开始快速的蠕动。那讲到按摩那个丹田这件事情，哎，哪个刚刚有讲到顺时针的顺着我们肠胃去按摩，可以从外面啊，还有按压丹田这个穴道啊，从外在来刺激我们的肠蠕动，就会有帮忙这样。那也补充一下，为什么跑马拉松的时候有些人可能会有便秘腹泻的情况，因为那个时候是交感神经亢奋的时候，然后肠胃道自己
神经，所以副交感神经会被关掉。就打那支针通常都是促进肠蠕动的针剂，所以大家是这样的概念。那另外一方面就是，像我们刚刚讲到他那个食物的分类嘛，我之前就有个病人是50几岁的女性病人，她来的时候就跟我说，哎，我医生，我每天都吃很多纤维质，但是我都大不出便来。哎，原理也一样，她就说她吃的纤维质是地瓜。那地瓜的话一样是100克的这个地瓜是2.2的纤维质哦。那国民健康局建议我们如果每天要肠蠕动很顺畅是25到30克，所以你吃2颗地瓜真的是没有什么用哎，就丢到水里去的感觉。那另外一方面是我们的食物，在吃的时候本来就有分淀粉哈，然后纤维质就是蔬菜跟水果。然后再蛋白质嘛，那我们不会互相替换，大家吃的就像金三角一样，就淀粉，然后蔬菜水果，好蛋白质类的。所以你不可能说我今天吃了很多饭，然后我就不吃肉或不吃蔬菜。所以这个大姐话就听我们解释了很久之后，回去她就打那个绿拿铁，一堆蔬果就喝了一个礼拜之后就顺了。就是概念上，我觉得大家其实自由神都蛮厉害。纤维是的。那我想补充，就是其实大家如果真的在就是预防便秘这件事情上面的话，其实要多补充水溶性的纤维。那你水溶性纤维可能像是白木耳饮这个来源就还蛮好的。如果你常喝的话，其实会软化粪便，就可以排得很顺畅。推荐给大家。原来就知道了哈，知道了。现在哎，1:1平手哈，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